把你关起来。好饿，你辛苦了。哎呀，我擦嘞！我还想跳到厕所那里去。你来啊，你来啊，你让我三个队友。小学生作业写那完我没们有？不。你兜什么兜？写你的作业去吧！你兜兜兜。我来你，我去啊！你什么你啊？小学无生，语了。小学生。都怎么都写你的作业去？抬走，下一队，一波肥。这是个小学生还是个妹妹啊？怎么听起来有点像是小学生，又有点像妹妹啊？我靠！有点像妹妹，又好像有点像是个小学生一样。欢迎直发哥，晚上好，晚上好。前面有超空，去舔一舔，舔一舔，舔一舔，舔个超级空投喽！有人抢我的空投去了。妈了个巴子，你倒是过来呀！谢谢直发哥，谢谢直发哥的舞蹈家，谢谢直发哥，直发哥大切。他在犹豫，他想过来杀人机，但是又怕是别人撞的。这个老头真的是好谨慎哦。有人头你不捡，真的是。太坑了，运气好，咱还是别抽这个了，直发哥。我操！操你大爷！喵了个咪的，再来一把单试。
什么鬼呀、啊？突然去世，这好像是刚刚那个蓝马是吧？我以为这个蓝那个粉马就是那一队，你知道吧？然后我就特种兵。飞机很快就要起飞了，各位特种兵请准备。血亏呀、啊、执法哥，谢执法哥的办卡，谢执法哥。那些要看路人局的都是没有粉丝牌子的，你发现了吗？我发现了，没有粉丝牌子的老是叫我打妹，皮路人局。对，现在的妹妹没以前那么好玩了、啊、现在的妹妹好无趣，真的没意思，路人局打的现在的妹妹都没什么灵魂，都太无聊了，还不如打单四，又不讲话，又得给他让人机，不让人机他就有生气，他就不跟你走了，他也不跟你讲话。右边有一对，摸一下。这里刚刚跳了一队，他喵的跑哪去了？不会过来自己跑了吧？他们是过来干嘛的？给你拿下一座城。
欢迎发哥。怎么跑军事，跑十一只楼去了？怎么在靠近？七哥，这是装的，这是个活人，狗东西。一颗烟雾弹不好过去，套你的大嘴。来呀来呀来呀，来打我啊。Hello, surprise.
气死你，你个老头。妈了个巴子，我人机是不是被补了一个？老屌，补我人头。血亏，兄弟们。哦，非常难受，哦，非常难受，少了一个人头，很难受。超薄军事基地完成四杀，谢谢只看行星的幸福券。你们是不是有强迫症啊？有信号枪就一定要打的那种啊？信号枪放在背包里面，你们很难受是不是？谢谢发哥，谢谢发哥的舞蹈家还有幸福卷，谢谢发哥 ，Thank you。谢谢发哥，谢谢发哥的麦浪飞机，发哥大鸡，谢谢发哥，祝老板心想事成，开心每一天，祝老板大吉大利，谢谢发哥的麦浪飞机，发哥大气，谢谢发哥 ，Thank you， 谢谢发哥的麦浪飞机，发哥大大大，对面有人。七三，哎，我应该先放一个的，放两个浪费了，因为我放一个，放两个的话，我还有一个不就浪费了。早知道一个一个的放了。还是狗杂好一点，打狗杂吧。
国桥。此桥是我开，要从此桥过，留下买路财。此桥是我栽，要从此桥过，留下买路财。人头快快来！谢谢直发哥的魔力卷，魔力卷又是什么东西啊？谢谢直发哥，谢谢直发哥的魔力卷。What the fuck？ 西吧。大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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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直接上大残！抬走，下一队，差点就被他打掉血了，真的是。差一丢丢就被你打掉血了，吓死我了！不抽了，500啥也没有。再说，执法哥别抽了，这东西有时候老坑了，你越想出他就越不出，还不如直接升牌子呢，直接升牌子执法哥可能都19了。谢执法哥 ，Thank you。我觉得这里应该没人过了，走了，不堵了。溜溜球，兄弟们，我感觉到了，这把应该有机了。有了有了，兄弟们，这把有了。先去研究，先去卫星楼看一下。我感觉军事基地这个卫星楼总会有人的。
没有，这房区没人。这个房区也没人。抬走，我们在这个房区等人过来吧。妈了个巴子，我怕等一下我趴在这个地上突然有个老六我就糊了。我跌跌撞撞奔向你，我也不能一个人离去。我们拼命的相拥，无论如何一起经历了风雨。呜呼！欢迎新哥，哪这么多雷呀、啊、哇靠，他们雷好多。反弹雷，学会了吗兄弟们？这颗反弹雷你学会了没有？利用墙壁来反弹。弹弹弹弹走鱼尾纹。接了接了紫发哥，哎。不要怂，一起上。还没跳前五呢。
这一队好多雷呀、啊，兄弟们，你们发现没有？这一队他喵的，起码4个人加起来20颗手榴弹，真糊了。我这个地方等一下肯定还会有人来追我的，还会来人来顶我的。弹走鱼尾纹。为什么他不直接冲过来打我呀？打防区战嘛，来打防区战嘛！我不跟你们打野区，我不打野，打野战打不过你，来防区嘛。哎呀，不错哦。哎呦，我差点还有一发信号枪啊！这不得拿捏啦？我靠，车没油了！兄弟们，刚刚他们身上有油吗？兄弟们。射不倒，哇！这些人他喵的，都是猪皮吗？这么硬，我糊鸟，真的糊鸟。哇，还是我狗杂大哥伤害高啊，真的是。
我差点后面有人看着我，狗东西。这个臭狗屎在后面盯着我，盯半天他没打我。可以，小伙子，我就喜欢你，好吧，我喜欢你。哥就喜欢你这一种。这个逼一直在后面看着我，也不开枪。这个逼是不是想等我打得差不多了以后再偷我的屁股啊？让我当打工仔。吃鸡，你们看我屌吗？给兄弟们开一个价值8鱼翅的珍珠奶茶弹幕抽奖一杯，好吧？点关注，发送手中弹幕噜噜噜，即可参与价值8鱼翅的珍珠奶茶抽奖。谢谢直发哥的钻粉飞机，谢谢直发哥，直发哥大气，谢谢老板，老板大气，祝老板早日摆个婆娘，也祝新郎，谢谢直发哥的钻粉飞机，开个弹幕抽奖啊，免费的抽奖，不需要大家花费任何一分钱，微信电竞的小伙伴们也可以点个关注哦，能14能吃鸡能83三个左边。要不要关注兄弟们，不过分吧？带妹去。还打绝美男子。Hello， 你好。你好。这个应该可以。我也有这衣服，我们穿情侣装好不好？搞快点 ！OK。亚德，亚德，打卡嘴，鸡瓜出来了。你来，发展经验。你已进入1级战备状态，谢旭老爸的半卡。主播，我想给你送半卡，但是我不会，你可以教教我吗？啊，不会呀，没关系，我教你。右下方礼物盒子打开，黄色卡片送一个，就可以拥有粉丝牌子了哦。谢谢旭老爸的2张半卡，加油特种兵。我不跳舞好不好看，飞机很快就要起飞了，各位特种兵请准备。我心里了，我心非常的快乐，是不是？我们跳哪里？我们别呀、啊、别、啊，既然我们都很强，我们去拼成格格分好不好？好。
弹幕抽奖还有两分钟啊，免费的弹幕抽奖只需要点关注发弹幕噜噜噜即可参与抽奖，每个人都可以参与一下哦。快跟上呀唐阿姨。啊，我没跟随吗？对呀、啊、我跟着小姐姐掉啊。小姐姐掉要得要得。他们是老乡哎、欸。你们是老乡是不是？对位肯定是广西的。你姓哪里的游女？他们两个不会是认识吧？然后又装不认识的。你哪里的游女？肯定不认识了，没的话口音不一样。啊，不一样啊，那可能不是一个地方的哦。地方的吧。广西很大的，语言很多。我在 A 四，我在 A 四。A 四，我在 F 四。啊 ？F 四吗？对，那个广，对，我问你们，那个广西的那个马楼是什么意思呀、啊？马楼。有人，有人。有人，有人。听得广西的。先打赢，先打赢。可以，可以。开门呢、啊，芝麻开门。没人，没人了，没人了。这普通话还可以啊。还可以，是不是？ Okay, okay. 普通了。这个普通话真的很普通。OK 呀、啊。普普通通普通话。你好，你好，等一下，我跟他打个招呼。你的队友呢？你的队友呢？把你的队友叫出来给我杀一下。你好，来了，来了，这按的顶不住。什么马赛？我还有，萨瓦迪卡。什么？谁呀、啊？你怎么跑起来跑啊？不说话就给你解决了。刷你的卡不好吧？第一次就刷你的卡，太客气。看队友，在那边在看动画片，家人。我很难过。谁呀？谁呀？表那边，把电视给我关掉。你在看动画，一边看动画片一边操作啊。可以哦，老表。嗯。我只放了很少吗？我没看。没事没事没事。我房间没有电视，我要怎么看？没有，我说这么晚应该睡觉了，这。一号老表。小玩家。啊？下一把叫你儿子一起来双排吧。这里有三七线。我这里有物资。他闲了，我不给他玩，老是玩我这个掉大分。掉大分的，哦，那有点难搞哦。给他注册一个号码就。老是掉你的大分，给他吃竹笋草药啊。什么？这个我听懂了，就是竹笋草肉。哦。没有。不好搞学习，天天天天让你掉大分。天天让你掉大分。掉大温，叮叮，我需要侧边镜。我可以走了。那个三七线我标点了，可以去捡我。我捡了我，捡了我。去哪里捡我？我标点哪里？我捡了，捡了我。来了我来了我表哥。等我我。你这位老表肯定是南宁方向的，是的哦，我在南宁。酒窝，酒窝，快点那边，掉手了。马山那边，我在金村村。这个就是马山，金村村，金村村是哪里哦？南宁这边呢？南宁这边一个小村庄。OK OK。小村庄说话这么好听的吗？那是马山啊，是武夷那边。好听啊，好听，来我们村呢、啊。
让你当个村花。有啊。亮亮的哦，村花。亮亮的哦。大玻璃。打起来了。我需要瞄准镜。OK。山里有人，快到里面来！山里，快到里面来！我没烟，我没烟。我要被他打倒啦！哎呀，我被吓倒了！不要消防线，我在消防线里。我杀到一个，他们倒两个了哦。我来拿你哦。秀秀本王表妹，秀秀本王。我在里面。大哥。我先来拿你。上上还有人，上上还有人。有人吗？山上有人。不要管他。迪士尼。倒一个。还是老乡给力。还是老乡给力，是不是？在那个墟那里，墟那里。标记了一处地点。有人要去拉他。我上楼先，上楼搞他。我架这个远处的吧，没有背景，我丢！上来呀，过来点个鸡！打都打不敢动。那一击可以，可以，可以，表你这个 S K S very good。OK OK， 压他压他，打一个。开车开车，太顶了吧！这个 S K C， 哎，我跳不过去、哦，我就往干了。上车上车，你去吧，我出不去啊！走走走，不要，直接走，直接走，往左边左边往左边去，左边山上有人的。哎，不要！你打一个！哦吼！老表，你这是干什么呢？哎呀，不要吵了，不要吵了！你这个不停车！谁叫你跳车？你这个不停车，还有没有人？我没说停车哦。左边有一个一号，老边老边左边有一个，这个吗？丢，上了你的夺命剪刀车，早知道不去了。妈了个巴子，早知道不上他的车了，我操了。我真哭了，这他喵队友都快被捕了，他还在那开车转。吴甜甜是谁呀、啊？吴甜甜是谁呀、啊？这个 ID 怎么那么熟啊？但是好像也不是很熟。Hello，
有啊，有卖哦。哎，妹妹她跑了，她为什么直接跑了？好像人无法落地的感觉。Hello， 有麦吗？有有有有。普通话标准吗，兄弟？肯定标准啊。哎，好嘞。嗯。我套了，我真服了。Hello， 我靠，什么意思啊？算了，我进去不讲话，我上去，我进去不讲话。进去不要讲话，进去先高冷一点。有麦吗 ？Hello， 有有有。等一个人。什么意思啊，我他喵的没讲话他还踢我，有毒吧这些人。What the fuck? What the fuck? 哈喽。有。好的，再等一个。我接到了。Hello， 你有麦吗？稍微再等一个啊。OK， 不着急。莫，好的，我刚想说莫着急。Hello， 有麦吗？你好呀。你好呀。Hello。哎呦，这个不错哦。有麦。看你干嘛？好的。没事。KD 都不高。你长得很。带他们吃鸡。你们懂个锤子，我这个比基尼。你已进入一级战备状态，好看得很，加油特种兵。兄弟，我不是漂亮就是帅，懂不懂？我以为是瓜子脸大。好几天没吃药了，把药吃一下。飞机很快就要起飞了，各位特种兵请准备。
每天一杯枸杞水。我们怎么走？到哪里呢？跳不是啊，跳坡城。坡城是什么？但是，四号他说跳歪城。四号他没说过啊。是吗？他让我告诉你。哦，他在你旁边呢。嗯。表哥。表妹。小妹，咱们前面有一个机器人吗？林宇跟他聊起来，我就说一句啊哈。下面有一队友哦，你要来偷车还是搞什么？有一队友，拿枪吧，拿枪吧，来不及了，快抢他的车先，别让他跑了。摩托而已，让他跑都不能跑，我直接把车开了。找一个。我们是不是回答的问题啊 ？Maybe。假设过还有一个。洗了不？洗了不？洗完了，洗完了。怎么有五个人头嘞？哪里有五个人头？我两个啊，我一个呀、啊。我就三个人，我就杀了三个。三个我两个吗？两个活的，一个人尸。嗯。我找到车了，我找到车了。我把他们的车开走了，刚刚不给他们逃跑的机会。可以，可以，可以。很耐心，快快快，四号快来呀！我们直接去阿神收吧，就不用去阿神了，都不用飞那么远。二神可以呀、啊，可以。二神好像有人叫我吗？跳伞的。你不要骗我。都不骗你的哟，看一下吧，看这门都被开过了。有，打他打他，我们四打一，四打一，那个高楼那个先把他吓掉先。杀完我们就跑。不要急，不要急。等会儿，等会儿，好的。小心点，别摸。好。这个火力有点足啊！冲啊！你怎么不跟我们一起守啊，表妹？给我点子弹。嗯，表妹没注意。表妹没注意。快帮我包头。过来，我秀你，到这边来，到这边来，到这边来。等下那里有七楼。底下标记了一处地点。倒了，倒了。我服，你服吗？我在秀，我在秀。我的表妹，我来秀。那个人死了，没死，那个人还。仓库还有一个不？仓库还有一个。倒了，没的。洗完了。
好难受哦，要。掉大分了，好烦呐、啊！没事没事，问题不大。谢谢小宇宙的办卡。不要慌，不要难受，因为这里的分没有用。掉大分了，你带我吃鸡，回来吧。今天晚上我们都各消吧，通宵上大关。得不得？老酷啊，老难啊！怎么？老了。老了？年轻小伙，你是说老了？想上拍话？我已经80岁了。80岁了，那我可能还比你大2岁哦，82岁了。那你怎么这么能熬呢？因为我每天都会强身健体啊，打太极。倒一个，倒两个，没有啦，别。收了吧。信号你不讲过啊。开麦呀！放油！收了不？可以听见。对呀，别慌别慌别慌，没填完，填到这个就是这个。喂，老表，你这个点格机的速度有点快哦。前面有公道，我这充电。前面我的麦有噪音吗？没有没有，没有就好。我在充电，我发现那个电流声。有人上线，有人上线，正前方。我加的人。开炮！这一堆傻瓜吧，把自己也炸死了。
车给炸了。对面他们那队车，对面好像也死翘翘了吧？对呀、啊，两队都死，叫他们救我们，叫我们救他们。嗯，他们也死了，最炸了。你炸炸八呗，炸七呗。还有一个在马路上的那个，是那个人打。哦，好吧。你已进入一级战备状态，加油，特种兵。看看这个环子流里面心没有熟。好吧。丢，真的是难搞哦，难搞。还有一个落单的，可能就是那个人收了四个人头，他好爽。表哥，你都没有带我吃鸡。没有你。没有你，就算吃鸡，那也不是我想要吃的鸡。飞机很快就要起飞了，各位特种兵，请准备。我想要你活着跟我一起吃鸡。你这个表哥一点都不正宗啊！一看就是假冒的。假冒的。功夫还修不到家。跳呢？压绳。有一对，很多对，很多对，不止一对。有看到我吗？哎呦，我的天哪！这个人从我面前经过，哎，吓死人了。没有先。插一枪，插一枪！表哥，你怎么回事？为什么没打到啊？我靠，兄弟们，我是打了他几枪吧？为什么我显示零伤害？我擦嘞，这是什么鬼呀、啊？为什么显示的是零伤害啊？我真服了，他喵那个击中特效是假的吗？那个击中特效？没事，割掉你的腰子，你还有一个。我怕他割我俩。有麦吗？有。你俩就拿。牡丹花下死，做鬼也风流啊！跑了，他说跑了，没劲儿。你要非得跟你说他有个炮友，那赖谁呢？那就不，他自己先说的梗，那我们接梗还错了。说什么？来吧。有麦。兄弟们，你们谁是夹子？夹着留下啊，什么意思？
不成那那啥。Hello。吃点几往里往里进。最大就三，你让我整七点几的。啊。Hello。有个人要进，不，二姐，有个人我这边。那不好意思了。妈了个巴，这些妹妹的毛病真多，真服了。不讲话呀，你看。好的，你去说哪？我还没讲话呢，你就把我踢了，什么意思啊？有毒啊！有麦吗？哎，这是为什么？我还没讲话你就踢我？得找一个活泼一点的队伍。难道是因为我穿比基尼太性感了吗？性感到他们了，然后踢我是吧？太性感了，性感到别人了。等一下啊，我找一下妹妹。喂？你已进入一级战备状态，加油，特种兵！敢不敢先？干不过。怎么会干不过呢？因为菜。还没开始就结束了。飞机很快就要起飞了，各位特种兵请准备。跳哪里？那边。妈了个巴子，他们不理我，我去打单四去了。他
员的，我杀人完杀完人我走了，不理你们，真的是。靠，没有枪。我这边两个，没有枪呢。教堂上面一个。哦，要死了！哦，要死了！不要过去一号。哥是那种怂人嘛，哥，不服就看，生死看看。哦，对不起。教堂上面吗？对。不有药包吗？没有药包，有饮料，我给你饮料。我有绷带。绷带给我一点。在楼上。绷带给你。他在这个房平房顶平房。前方有危险！趴下趴下趴下，扶好趴下。哇操，一追。兄弟们，我感觉我不适合带妹了，兄弟们，我感觉我带不动妹子，我还不如自己去打单排去，你们说呢？我感觉我带不动，我带不动妹子了，现在我觉得我现在是个废物，我带不动妹妹呀、啊、我感觉我自己打单人四排比带妹妹厉害多了，为什么？ Hello 为什么一带妹妹就这样子啊？有麦吗？有麦。有麦吗？另一个那个徐毅里，你看我打单排我就能吃鸡，我带妹妹我老是成盒子、我真服了。我给他送走了。有麦吗？嗯？没麦就直接踢啊。你不要急，说不定人家在准备呢。有麦，开吧开吧。好的。亮个吊饰，释放一波洪荒之力。你已进入一级战备状态，加油，特种兵！
飞机很快就要起飞了，各位特种兵请准备。跳哪？都可以，都行，到机场都可以。然后我爸只能气，很生气的带王王出去了。对，真的好好笑啊。主要是他们要让我爸带王王出去。洗个屁手，洗了手我手感没了，真的是。有两个，你飞后面吧。你们扎的话，那里有两队。还不如在这边收把枪再过去。我还捡了把信号枪。我这里还有个升级刀。我这里有物资。哇，他都掉。广西的无疑了。真的是，我靠！我真醉了呀！听到了，小抱怨嘟嘟 ，OK， 学到了。Hello， 有麦吗？有麦。OK。最对的我。你已进入一级战备状态，加油，特种兵！打一会儿就不打了。我明天要五点钟起干嘛？五点钟起去练车。5点钟起去练车。要做通勤。5点钟就要起，我的天哪！你知道吗？凌晨5点钟，我还没有入睡。我靠！最近有点失眠。牛逼啊，姐妹，你不秃头吗？我今天睡了一天啊！我今天秃不秃头这个问题嘛，怎么跟你们说呢？已经没有头发了，不在乎。我已经秃的不敢看了。飞机很快就要起飞了，各位特种兵，请准备。真的会呀、啊，真的会！我出去烫个锡纸烫，我真受不了，真的，不和屁的好看啊！真是烫个头，真的，就为了皮肤好看，就怕我出个秃头，真的。所以你要做到一个就是少动脑，不动脑就不会掉头发了。哇，我真的去烫了个头，我操！烫头以后就看着。是吧，就看着发亮的看就很我寻思着男孩子的头发长得很快的，再怎么少也不会少到哪里去吧。我跟你说啊，他这个你这个内分泌紊乱以后吧，他的内分泌不再生长了，不是长得快就是不长，知道吧，掉比不上长，真掉。我操，你这样子说的我好害怕。买什么黑芝麻丸，我操，能麻了，真的，我操我真麻了。好黑真的，真的恐慌，我怕我30岁到时候他真气死我。学的什么呀？大学学的什么专业？学土木的。土木叫救命！救命啊！真的，我操，真恐慌，哪里也恐慌。你们也熬夜真不行。同学秃吗？我同学也秃，我俩人在那学呢。
光是夜里我们买那个就是买霸王还是买什么的那个，就是护发的，就是护发生发的。真事儿，我操，一点不吹，一点不吹的，一点不带吹的。两对，两对，两对。我感觉我掉头发也有掉，但是感觉没有变少一点。哎，笑死了！第四不过，他跟他的对象在视频。我的天！护头背包，谁玩了？谁玩了？还帅呀，兄弟！牛逼！帅呀，你小子！还有对呀，还有人的哦。哦，是吧？死了一对，死了一对，还有一对。还有一对在那个绳头，啊，绳尾，啊，绳头，不知道绳头绳尾，反正就是上下。OK OK OK。 你是广西的吗？这哥们有如果当年的三分巅峰的时候那一半的操作了啊。真的吗？真的吗？我靠，你不吹牛的话应该头发就不会掉了吧。什么意思啊？你什么意思啊？是你什么意思？你说人头发，你说别的还行，你说人头发。对不起，你什么意思啊？对不起，说点别的不行吗？非得说人头发？对不起。行吧，那原谅你吧，你注意点哈，你跳点别的说哈，别什么也敢说的。OK。太棒。有一个牛皮来了，人在哪呀？我靠，来了，在我这边。有雷，打掉了，还在关那个东西，我给你洗完了。牛皮，太棒！你好，牛皮呀，你好帅。好玩了，可以去，我可以参与一下舔包吗？哎，有了，已经有我一半的操作了，可以。笑了。你们那边死完了吧？你们那边打到你们那人呢？啦，死了，死了。啊，你俩也能打过啊？你看不起谁呀？你看不起谁呀？啊，没有。我一个人打不过，两个人还打不过，是不是啊？谁？你是不是看不起我？啊！别说出来！他妈，把我煮了！我跟你讲，哎，可不啊，慎言哈，慎言。还没说呢。慎言。
走吧。我好没有刚才有个人。下一个，下一个。就天天在你身上，这是怎么回事？上天变魔。哇塞！真是我。如果你们这个强度大了，我那真的丢脸。哎，不至于，不至于。真的不在怕的，没有关系的，你要永远相信你的队友。哎，渣男嘛，他肯定有点怕的。今天有个女孩子问我有没有吃瓜，我说什么瓜？她说 ZLS， 好像是叫什么？妈妈？什么？妈妈？吃瓜？是什么瓜？她说 ZLS 的。吃哈密瓜。对呀。谁的呀？谁呀？这是谁 ？ZLS 是谁的瓜？那谁呀 ？ZLS 不知道啊。那是谁？赵老师。他妈的第一句话是在拉屎。前面有人，前面有人。我对象你没少吃吗？走走走，追他！走！我不想玩了。那别玩了，哎，有个妹仔在全部麦说他不想玩了。标记了一处地点，标记了一处地点，前方有危险。有个妹仔开全部麦说她不想玩了。这个枪！哇，你看，在他们哪儿？头上有一个，然后那边。屌毛，你是不是没杀过人呐、啊？丢！我们把他妹子，别这样杀我，没事。对。他让我打你，我不相信你，我相信磊磊。哇靠大哥，这个人不就是废物啊。哇靠，我在哪吗？你才是废物。哇靠，废物。没有没有，这是个误会，这是个误会。真的是个误会吗？误会误会误会。真的是个误会吗？怎么夸一下你，一队都没了呀？是我炸死你们两个的，不是吧？你炸死了那个啥抱怨多多。啊啊啊！误会误会误会。你开心就你丢雷你说也行啊，你丢哪儿不要紧，你下次丢雷说话呀。对呀。我怎么知道你会直接冲进去了？因为当时那个阿仔在里面，我不是看到你了，我准备走了，我不是被捕了，对不对？对，他冲过去把那个人打，想去打那个人，往进去那个雷直接塞到他嘴巴里，直接塞嘴里了，我靠！真的砸了呀！你已进入一级战态，用特种兵，别把敌人炸弹队友穿，笑死！没关系啊，没关系。一雷，我服了呀！快来看这个头发，我真的，这辈子能嘟嘟长，只有他四分之一。那个双马尾，我只有他四分之一的头发，我只有那个马尾，那个马一个马尾的四分之一。哎，那你比我还惨。就是姐妹，你看，你看这个粉色的头发，粉色的马尾。然后我是他的一半，不包括刘海，只是包括那个头发而已。飞机很快就要起飞了，各位特种兵请准备。这个马尾的一半，一半，差不多，女孩子的饭量差不多。那个双马尾就是那个大，我服了，真的是。没关系。对呀。
你要天天在里面拍直播。跳哪跳哪？其实我也，哎，怎么这么多人掉线？好绝望了，要全掉线。那我随便掉了吧。别掉了，别掉了，他们待会就回来了。我扎你。那还是别跳地城吧，那个门。绝了。炸队友算什么？我连我自己都炸，开玩笑。对，加一个毒囊。目前就看到五个人。他们俩怎么还不回来呀？前面有一个，左边，左边三个，天，有点，阿仔阿仔，快点动一下，有人啊！再动啊，再动我卡了，网卡，加载不出来。他们要偷车！牛屁！让我砍死他！文件，砍死你，砍死你！陈罗，铜锣湾陈浩贤，你以为是开玩笑的？想当年我一把砍刀，我砍遍天界无敌手。标记了一处地点。牛皮，那边吗？死完了，死完了。没有没有，还有一队，后面还有，后面还有。还有啊？哪边队？这还，这是另一队啊，两队的。标记了一处地点，标记了一处地点。我听到脚步声了，就在屋里。舔一下他包，我没有枪。你舔吗？他连两把喷子，他也没有枪。他捡了两个快钩。好笨呀，这个人。可能是个女孩子吧。这完了吗？倒的倒的，补的吧。我，补的补的，那就是还有。好的好的。我都没有枪，从头到尾到现在才收到一把，有个多。我还走火了，我天！走火了，你别说出来呀，反正你不说，我们也不知道。不行，下次不说。我去一下那个仓库那边，应该。我需要侧边镜。近点，好像有个枪，嗯。妈的个巴子的！别被阴了，昨天在这里阴的，我真的魂都吓出来了。哎哎，我有个技巧，我不是现在修复了没有？就是能卡到那个仓库的底下。
好像还可以。不是，这游戏跟以前那个 CF 一样了，还可以卡，还可以卡出去，还可以卡 BUG， 我擦嘞，那就是还可以，卡在底地底下。一会儿，我操！我跟你说啊，跟你说啊，整两辆车，一辆车，那个。一辆车出去骗人，另一辆车直接先卡进去，你懂了吗？提前卡到里边，然后他们等他们来了以后，这里不在圈。谁说一定要是这里的？哦，懂了吧？好的。这地图上那么多、那么多大仓，能懂我意思了吧？懂，明白。懂，一整个完全懂住了。你们就是白捡人头，真的随便打，他打不到我们。我这里有物资。我这里有物资， okay, okay. 你俩要吗？要，快拿！把枪带子弹的， okay, okay. 这里有把 SCAR。OK。啊，还有个三倍镜，我还我这里有物资，有没有七六二 ？OK。AK 也可以。我那天不是叫你买那个气吗？对呀、啊，那个你买不了，那个、气水。bug 已经被修复了，我他喵的还不知道有这个 bug 呢，我还不知道有这个 bug 就被修复了，我擦你！然后我买了，我叫我朋友也买了，我俩都买了，结果我比他先买，我都不知道在哪个外国呢，他都已经啊啊啊！受不了！我就不该进去了。快来！我他妈就服了，幸亏我就。你在吗？哎，我在他近点，我救了，我救，哎，我在救，哇，真的对了，哎，一天不会炸，浑身难受，浑身难受，十全，走吧。然后我比我朋友先买，他的都到了，我在他发货。这快递是。哎，带个妹妹跑了。我也是，我买把那个、哎，不是仓库，有个叫仓库，有个哥们肯定去找仓库，仓库就有。仓库有一个那个。那行，你俩来的时候，你可能不太习惯了，你俩跑过来了。我们脸上这不是个车吗？我靠！走，他就一个。扁他，扁他。进房子！我俩人来了。哇，真的吗？我人都麻了。告诉我人在哪儿？告诉我人在哪儿？标记了一处地点。这个野区。哇，这个烟。应该是两个，暂时。我靠！倒了。应该还有一个，他对我开车呢，然后他以为一个人，结果我俩在屁股后面一把了。那个他那个队友开车队友过去，把你吓这个样。你看到我刚刚那师傅吗？别慌，别慌，表哥叫你别慌。OK， 晓得。他那个队友会不会回来了？他队友直接跑了吧？应该是，我看他队友开车，直接开车走了。学校那边有枪声，不在学校吗？来，看那个，他打我，这个鸟，谁的鸟？是人机是吗？哦，应该是这个吧。原来有个人啊，在山坡上。看到了没？标记了一处地点。他中我一枪，我靠！他中我一枪，98K。你等一下，我先狙一下，两个。哎，算了，狙不中，我救你了。你拉人。再拉。我去开车。这样好像没听到，有个宿舍楼吧。靠！
靠，这不是你刚刚出血了，我脸上，你刚刚出血了。哪里啊？完了完了完了！完了完了，被偷了。不，好。还有几个？再回去一颗烟。两个两个应该。是我偷的。我操，没招了。我会跑。哎，那我就、啊、没给我扑上呀。没事，他没烟。我就一颗烟。就一颗啊。嗯，就一颗，多了没有。他背老六六。那个人还没死。他也在救队，他也在救队友。嗯，打吧。对。我拉过去了。死完了。等我升牛皮。死完了。你好好惨。救命！午夜小野猫，我这个名字有点东西。我叫唐季小能手。午夜小野猫。躺鸡萌妹，荒野的这个名字。我有个六倍，有人要吗？要。仓库旁边有车哦，可以开他的车。嗯，对。哦，这里有个六倍了。说吧，这里有吉普车。好，三号，你有六倍吗？我有四倍了，我四倍就得。你打四倍吗？我只会打四倍。我搞。我这里有物资。啥都要，啥都搞得金色的呀。我只买贵的，只买贵的，不买对的。好。那你怎么没买飞机呀？啊？飞机在我别的靠上。飞机没有金色是吗？那别的好啥？这个还没有，很多号。这是我的小号。小号都搞这么富有啊？搞得这么有点太富贵。富丽堂皇。没有，我那天不小心充错号了，把钱全都充小号上了。啊。大号叫啥呀？大号叫沙漠绝地美男子。大号叫爱大爷。爱大爷。爱干嘛？爱大爷。就是。爱大爷。这个吗？对呀。大爷是谁？我是老二，没有大爷。你是这个吗？爱大爷。老二呀。爱嘛。老二。奥大爷。对。一二大。特斯拉。他撞了屁股后面两个，走，你别过来，走，走不了了，太多人了这里，然后都是人，对呀、啊，我以为就是。哇靠！我他妈这波应该直接开车走的，我操！我看地上敷了这么多烟，我还想救一下妹妹。靠！我这波其实我应该直接走就好了。我刚刚直接开车走，我能走得掉的。但是我看妹妹我能救，我就想救一下她。哎呀，心软啊，真的是。再招一个。靠！我这波心软啊，我想救一下妹妹的。
刚刚可以，我刚刚可以直接溜的。巴萨。嗯。Hello。什么？这谁？你已进入一级战备状态，加油，特种兵！我需要武器。呵呵。小青永远的神，感谢小青永远的神吧，就该小青最牛逼了。主要是后面飞机很快就要起飞了，主要是后面来了一队，请准备。后面那一队要是没来的话，这一队肯定打得过的。哎，这个无性别要怎么搞啊，兄弟们？这个没有性别要怎么搞啊？前方有危险！前方有危险！前方有危险！救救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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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这里有物资。死了一队，我近点还有嘞，你快跑啊！一号哥哥，我近点还有呢，一号哥哥，救救我！你别让我跑，你快来救我！一号哥哥，我跑不了了，一号哥哥，套你的大嘴，他妈一口一个一号哥哥！本来我是想救你的，你这样子我不想救。倒哪儿的？前方有危险！哪还有人？三号那有。集合，到我这里来。救我！前方有危险！
了，死了。喂喂喂，有麦吗？开麦开麦，快救一下救一下！哥哥，你为什么不先救我？你先快救一下救一下！我不是在救你啊！我都懂，一号哥哥。一号哥，这人机对你这么重要吗？一号哥哥。我人傻了，叫我打他好吧，叫我帮你制裁他。嗯，什么也没有得到。这个妹妹给我叫傻了，我操了，这什么东西啊？我还没枪呢，我说我标两把，他瞄的这一把破幺六。这妹妹成年了没有啊？那你的给我吧。前方有危险。我跟你开玩笑的，守吧守吧。一号哥哥，你亲我一口我就走。你爱走不走？我需要药品。地上我丢了个药，快上车。救救我！死完了，死完了。一号哥哥你好厉害呀，原点还有人呢，一号哥哥。